那我想我是嘉庆老师，因为刚刚在会客室有先跟你先碰面嘛，其实您的第一句话公仆中的公仆其实令人蛮感动的，因为在所有的那个政坛里面呢，要谈公仆是很多了，但是要谈到公仆中的公仆呢，其实我想您是第一个，您是第一个，所以呢这个是令人敬佩的地方。那我要问你的问题不是这个问题，因为我们在座的呢有很多的父母亲呢，小孩子呢都差不多是八九岁这个年龄哦，甚至是更小。因为从你的教育过程当中，其实你是在小学的时候就因为学校的过程，然后自动办自学嘛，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是不是说学除了自学之外呢，父母跟您这边是怎么样子去吸收对外的知识，然后能够让您成为现在目前到这样的一个阶段？那这样的一个学习的手力对你来讲的话，它的优点跟缺点在哪里？可不可以分享我们在座的每一位的爸爸妈妈，他们很搞不好很希望他们的孩子跟你一样能够自学，因为他们不想让孩子再去补习啊、上课啊，被老师边打边骂哦。所以这个呢，是不是请政委跟我们分享一下？是，如果是八岁的小孩的话，那就是我们十二年国教新课纲的第一届了。那这个其实是蛮有意思的，因为我们在实验教育这边，就是所谓的自学自主学习这边，我们努力了大概十年左右，那整理出一些可能国外的思潮不一定那么适合台湾这边的，又或者是我们本土的这些想法，哪些适合哪些不适合等等。那大概在就是实验教育界之余，我们国民教育就有点像研究之余开发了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经过十年左右的实验教育三法啊，以及之前的公办民营啊等等的方式，是确实是整理出一整套方法论，那就是我们现在在十二年国教课纲里面说的自发互动共好这样子的素养导向教育。那所以我们其实新课纲可以说是已经把我当时在自主学习的时候几乎所有啊，那就像我母亲她当时在种子小学嘛，是的，不管是跨年级的这种就是实作课程、探究课程，或者是说校定的必修跟选修，那又或者是说让小孩实际走入社区，那不一定要用社团或第八节课，而是直接用他想要解决在地的这些社会经济或环境问题来当做他的 capstone， 就是他的学习的目标啊等等啊，永续发展啊等等。那所有这些其实现在都已经变成国民教育的一部分，所以可以说是当时的研究是已经完全就是商转了，完全已经回到惯性教育里。所以现在如果我再回到小学二年级的话，我也不一定会在家自学，因为现在在体制里面的教育实验，尤其是如果家长有兴趣去更多的参与学校的课发会，因为每所学校现在都有他自己的课发会的话，那其实他可以争取的小孩的空间是非常非常大的，不一定要到实验教育这边。那这第一个。那第二个是说，我觉得以前就是在我家里，我受比较大的影响就是我爸那时候跟我说，就是完全不要相信任何权威讲的标准答案，包含他讲的这句话在内哈，具有反身性，对，就是对他比较自豪的是，他会用所谓的苏格拉底方法，就是任何时候我想要争取什么，或者我想要分享什么等等，他都听我讲，但是他不会说这件事是对的或错的，我的想法是对的或错的，他会说，哎，你之前讲的这个前提好像跟你后面讲的这个接不起来，或者是说你这个断言好像只有在某些情况下成立哦，不是在所有地方都成立，所以可以说是他是不是压过我的这个判断，但是他会不断的让我需要 justify， 就是需要讲清楚我的判断。那我只要讲得出道理，那最后当然都可以谈出一个很不错的成果。我如果讲不出道理，想用闹的什么，他完全不理我。所以意思就是说，这个是对思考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协助，就是自发，就是要自己找到那个方向、那个目标啊。那所以我会建议说，就是你越把小小孩，就是才八岁，当做另外一个大人看，就好你的朋友跟你一来一往这样子啊，那这样子的话，他就越会承受得很快，而且会愿意为自己讲的东西负责。那你越去把他当做小小孩看，那到最后他就用小小孩的方式去跟你互动了，这叫比马龙效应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爸小时候就是对我很大的影响。理解，好，谢谢政委。好，那接着。